阳光暖暖地洒在乡间小道上。为了赶赴那场热闹的亲戚婚礼，婆婆家这次决定全体出动，好好去凑一凑这喜庆的氛围。走在队伍最前面的是贾姆希德和阿什拉夫。贾姆希德如今有了车，出行方便了不少。此刻他正盘算着要开车先去集市上，给新郎新娘精心挑选些合适的礼物呢。他一边走着，一边和阿什拉夫商量着买什么好，脸上洋溢着对这场婚礼的期待。阿什拉夫跟在一旁，偶尔附和几句，只是眼神中还残留着些许因家中琐事而带来的疲惫与忧愁。而哈希姆呢，这次压根就没打算参与其中，他确实也没那个脸面去啊。之前他对阿什拉夫动手的事儿，就像一颗石子投入平静的湖面，在家人心中激起了千层浪。大家都对他的行为气愤不已，心里头深深地记恨着他。可他倒好，不仅不反思自己的过错，还愈发执迷不悟。看着卡蒂尔闹着和家人分家，他竟也跟着动起了这样的念头，仿佛觉得那样就能摆脱掉眼下的种种束缚，全然不顾及家人的感受以及整个家庭的和睦。更关键的是，这会儿哈希姆根本就不在家，也不知道去了哪儿。家里人对此似乎也很默契，大家都自觉的没人去联系他，就好像他已经是这个家之外的人了。或许在家人心里，他的那些所作所为实在是太让人心寒了，大家都还在气头上，等着他能幡然醒悟，主动回来认错。可他却依旧我行我素，让这个本应热热闹闹去参加婚礼的家庭笼罩上了一层淡淡的阴霾。有网友问，哈希姆会意识到自己的错误吗？贾姆希德认为，二哥哈希姆是否会意识到自己的错误还很难说。从目前的情况来看，他似乎深陷自己的错误观念之中难以自拔。一方面，他受到卡蒂尔行为的影响，对家庭关系的重要性没有正确的认知。他看到卡蒂尔在分家等事情上的做法，可能错误地认为这样可以让自己获得所谓的自由，不用受家庭规矩的约束，所以他可能还会在这条错误的道路上继续走一段时间。另一方面，他之前打老婆的行为并没有让他产生足够的愧疚感来促使他改变。家人的记恨和冷漠对待，在他现在看来可能只是一种暂时的阻碍，而不是让他反思自己行为的契机。他可能会把家人的态度理解为对他的不理解，而不是认识到这是他自己错误行为导致的后果。不过，也存在一些因素可能会促使他意识到自己的错误。如果他在外面闯荡的过程中遭遇挫折，比如在经济上或者人际关系上遇到困难，他可能会开始怀念家庭的温暖和支持。又或者，随着时间的推移，看到家人在没有他的情况下依然能够维持家庭的和谐，他可能会产生一种被排斥在外的孤独感，从而反思自己之前的行为对家庭造成的伤害。贾姆希德牢记着婆婆家的想法，送礼就得送实用的，于是在众多的商品中穿梭寻觅，心里盘算着到底选个什么样的礼物才最合适。经过一番比较和考量，贾姆希德最终把目光锁定在冰箱上。他想着，表弟新婚，往后过日子，冰箱可是个必不可少的物件呀。无论是存放新鲜的食材，让小两口随时都能烹饪出美味佳肴，还是在炎炎夏日里能有清凉的饮品解暑，他都能派上大用场。贾姆希德仔细地打量着眼前的这台冰箱，它外观简约大方，
容量看上去也挺合适，内部的分区设计很合理，方便分类放置各类食物。贾姆希德一边查看，一边向摊主询问着冰箱的功能、质量等情况，脸上满是认真专注的神情。确定各方面都符合心意后，他便开始和摊主讨价还价，一心想着既要买到好东西，又要花个实惠的价钱，毕竟这可是代表着婆婆家送去的一份心意。چون دیگر فامیل نزدیک مونه مجبوریم که هدیه بسونیمش الان نمیدیم رفتاران بدون برفت。但是很多网友认为，如果哈希姆知错能改，那么阿什拉夫还是会原谅哈希姆的，因为他们毕竟是夫妻，有一定的感情基础，在以往的生活中也许有过许多美好的回忆，比如共同抚养孩子的温馨时刻，一起为家庭事务忙碌的场景等。这些回忆有可能在他心里占据一席之地，让他在气消之后考虑给哈希姆一个机会。从家庭和孩子的角度来看，阿什拉夫可能会为了孩子而选择原谅，他深知一个完整的家庭对孩子成长的重要性。如果哈希姆能够真心悔改，为了孩子有一个健康的成长环境，他可能会放下心中的怨恨。当地的社会观念和家庭压力也可能影响他的决定。在他们所处的环境中，离婚可能不是一件被提倡的事情，家庭的完整性往往被看得很重。婆婆家或许也不希望看到他们夫妻离散，会从中调解。这种来自家庭和社会的压力可能会促使阿什拉夫重新审视他和哈希姆的关系，从而有原谅他的可能。如果哈希姆能够真正认识到自己的错误，诚恳地向阿什拉夫道歉，并且用实际行动来证明自己的改变，比如停止和不良影响接触，努力工作改善家庭经济状况，对阿什拉夫更加尊重和体贴等，这会大大增加阿什拉夫原谅他的可能性。阿什拉夫看到他的努力和改变，可能会被他的诚意所打动。شوفر تنابی بیا 10 روزه سیمی 10 روزه اون سامفر بالا شما یه لحظه سمت تو ساکن رو بیا نه طرفی بیرون